你听着啥了吗？振宇呀，我感觉好像打雷了。晚上 nice to meet you。 Meet you too。 哎呀，这小英语这一块都是4级以上的。哎呀，振宇今天是不是没洗头啊？特意别说洗头了，澡都洗了。早都洗了，那整的这么油光锃亮的，那小头抹的。特意梳的这种油头嘛，喷的发胶啊，特意梳的这种油头啊。哎呀，对，赵可有是的。快连黑豆！哎呀，现在你们都有指定的人选了哈。是啊，这咱怎么整呢？我本来寻思，咱俩去盘点啥呀？哎，都行，我都行啊，我咋的都行。找什么样的？行，你看看黑豆在不在？黑豆不是今天参加活动去了吗？啊，那不知道啊。黑豆在，反正确实是能玩起来，确实挺好。今天我不想接受原氏教育，我想教育原氏。哎呀，妈呀！我就感觉好像这家伙黑豆。我告诉你姐，我现在直播间6130个人，那咋的呀？6120个，那又如何？6100人，6000人，一会儿就掉下来了。5900，哎，4000、3000。但是我一点也不怕你姐，你放心吧，今天，打死你！妈呀！你听着啥了吗？振宇呀，我感觉好像打雷了。就狂，梁红今天就狂。感谢那个海豚，还有一个拿捏，还有100分哥，谢谢哥啊，谢谢哥，洋巴了，那洋巴了，就是人数也洋巴了，这家伙一会儿也洋巴了。我就告诉你，今天我肯定。哎，不了，梁红，哎，袁儿老师，哎，晚上好，梁红，梁红晚上好。黑豆说了，他今天晚上想揍你，黑豆说的，揍我呀？姐你，我跟你讲，哎，小袁姐你这纯黑粉，袁姐，老师们，不是，那你那意思就是你今天就是打遍天下无敌手啊，你那种感觉。那不能这么说吧，但是袁姐打你应该没什么问题，袁姐今天。我明白啥意思了，黑豆老师今天肯定是挺有条件。挺有条件的呀！哎呀，相当有条件。黑豆哪天没条件？我去，那就这样呗。黑豆老师，你打俺们4个呗，这里单挑呗。对呀，你一个人打我们几个呗。陈复义，怎么样？你看这就没电了，这啥玩意儿？还有谁？姐，我是这个意思。首先，那个这别叫黑豆老师，你叫我小豆就行，或者叫我艺术家也行。然后，对，然后那个，对，那个我打不过别人我都打不过，但是今天就打媛儿姐。这是一个拿捏的状态，这是奔我来的呀，这是。天哪！好，那你俩那天是唱不老的爸爸，这仇还没解开是吧？不老的爸爸。看，再找一个谁呢？这个歌名好啊！这歌名我看看啊。欢迎0021的所有哥哥姐姐们。海燕姐在呢，她也一起弄她。海燕呢？你可长点。海燕姐在呢，好吗？她没看。海燕啊，海燕老师，你给她拽进来。那行啊，来吧，海燕姐，叫吧。我给她整进来。海燕呢？海燕，你可长点心吧。那个媛儿连过吗？没连过，是那个跟赵老师一起演小品那个海燕姐吗？那太好了。是的，我以为你们认识呢。不认识。我俩。你们都熟是不是？老师老厉害了，那个唱歌老厉害了，特别好人。他那个他不接受连麦呀？他不接受连麦，可以带个节奏不？那我试试，让他打开。好，让他打开。他应该是跟人家人聊天呢。开门啊！他写的不接受连麦，去带个节奏就去。对，太好了。你要把门开开。这可真是纯给咱们这个啊！哎呀，他可不咋的，写的不接受连麦。是，只能是带节奏让开门。他可好了，就是他一般呢也上来也就是聊聊天跟家人们，他自己聊多没意思呀！一会儿让他跟赵四儿聊。
看看他能行不？四哥打 PK， 四哥好像不直播吧？他直播吗？不是，这不你黑豆不就是旁边的黑豆？哎呀，四哥，这脑袋不好使了。我那纯扯淡。这就太高端了。没事，可乐，今天你记住，你就跟哥一会儿，哥罩着你。能开开不，姐姐？好的，哥。谢谢子菱哥，感谢子菱哥。他愿意开不？或者你们有没有联系方式啥的？我拿那个什么，我人手备个加冕，备个鼓啊，我看看他能开不？锤他们。要能开就太好了，直接暴击媛姐，暴击媛姐，暴击！你看他今天，豆儿，所有0021的哥哥姐姐们都准备好票啊！豆儿，一起暴击媛姐，我冷静不了了。我感觉你好像要上房揭瓦。妈呀，电话都催过去了。今宵干啥呀，姐呀？难忘今宵啊！今宵啊，难道要走了？活捉媛姐，家人们都备好票啊！他是不是直播没看手机呀？已经3天没打赢他了，很难受。他应该是能开麦，被我366钻呢。我觉得，哎呀，太好了。那在呢？在呢。好，感谢智慧家的哥姐们，谢谢你。别合计你先打赢海燕姐吧。完了，我这都没钱，都飘不了屏了，我这都。那谁去谁认识？再去飘。没事，他慢慢开呢，我这也整不了啊。太好了，主持大局。他把那个关了，得让他开才能给他发。黑豆啊，你可长点心。海燕都要来了，再高傲的飞翔。不是。海燕呐，我开一个聊天室对吧？你别瞅瞅你，可别再长心了。对 PK 连麦，心眼子够多了，都已经。啊，对。对。那你不打开我也连不上你啊，姐。你先打开，我们连你。这个怎么办？快怎么？朋友们，这我连那个高，就是让他点一下那个 PK， 把 PK 打开之后，这个框上边右上角有一个设置。3天没挨揍了，黑豆队，我看他有点疲软。刘振宇在哪儿呢？不用找他，我们找他就行。他要把 PK 那个邀请打开。哎，他连我也行啊，每天都有雷震宇是吧？但是他不好找你，他可能不好找你，而且他得连线，还是你连过去吧？他没开呀。你连他也行。哎呀，他这个他写的是不接受连麦，他得把它他给关了。但是他关了的时候，他连可以找你，对他可以找你。但他得找发起连线，然后找雷震宇，然后才。海燕呐，这个长点心吧。咋整？好多人这么说他。黑豆啊，你可长点心吧！你家人是不是走差不多了都？是的，已经掉2000了。不是，那他会吗？还剩5400人，打你足够了。哎呀，别吹，一会儿开打的时候就剩2000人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记住，开打的时候，今天让你感受到什么叫做洗礼。洗礼！哎呀妈呀，你要给我洗礼啊！必须洗礼一话，真的给你洗的，我给你这边眉毛都给你妆都给你洗了。他开了，开了，好，开了，太好了。振宇，你拉他，拉他吧。好嘞。直接就是一下。我的妈！哎呀，可算。啊，咋他问我哪去了？我整的是啥玩意儿？我也不会呀，我把我问死了都快。你好，海燕姐姐。老师好啊！你好，海燕老师。天哪！哎呀，海燕老师，笑死了。哎呦去了。老师，那个你会点关注吗？老师，咱们点个关注行吗？老师，我也要点。我们先互关一下。家人们。除了我跟梁把我都笨完的了。振宇给我，振宇上我这个飘屏跟我说，让我把啥打开。我说我啥也不会，我就开始把那个所有的那个不带绿的那个，我就夸全点开了。我就不相信你进不来。对，你那关上谁也拉不了你了。飘屏我都清兜了，姐。我关啥了？我不知道。好起来了。你不接受任何人的那啥，你整的是不接受任何人连麦。那我哪知道啊？我说咋没人找我呢？你别这回就知道了。别烂点，你都整完之后谁也找不着你了。哎呀，太好了。那个梁红，你说吧，让海燕姐跟他们3位都认识一下。我圆圆，我早就点关注了吧？我看看圆圆。你好，海燕姐啊。哎，你天天跟我没关注你吗？圆圆。
这回应该关注了吧？之前我就关注你了，那我就是这个换完那个啥，我就不会捅过了，我又放一边了。那个二饼胡拉，我一天天上他直播间去800回，是吗？800回，那800回。黑豆，我关注你了，还有个什么小啊什么，我也关注了啊，小可楼啊。可老师好，叫我小楼楼就行啊，好，太好了。哎呀，大家都太荣幸了。这回我们都得长点新郎。对，其实那个因为我也学戏出身，然后海燕老师的按辈分来说是我师奶。师奶呢？开始攀亲戚了，这是。整远了，孩子，整远了。各论各叫，各论各的吧。这功夫劲儿，我就是你们姐姐。对，没毛病。好嘞啊，好，行。振宇、梁红，你们来说吧，因为我第一次跟海燕姐连，没事儿，咱们没事，没关系，没事。姐姐都啥说的没有，是不是？可好了。咱们是怎么玩？想咋玩都行。感觉那咱们没事。先来就是那啥呗，就是那个才艺局呗，就是呗，是那意思不？大家伙都是一身艺术细菌，就干呗。哎，那得先挨揍得先挨揍，对，得先挨揍，看过挨揍就完了。那咱们先来个对标，那不完了吗？我岁数大，我能打过你们吗？没事儿，这可不好说呀。没事儿。没事，老师，我是垫底的。咱就真的袁儿老师，咱们就垫底呢，还按照咱们之前的玩，没事。海燕老师啥说没有，我俩这都几十年朋友了都啊，最起码都有60来年朋友了，他俩几十年朋友，对，啥说没有，特别好啊。那咱就来个对标吧，先来个简单的，行不？行，带孩子玩一把，行吧？行，这一宿咱就绑一起整就完事儿了。好，什么意思？绑一起？什么意思？玩的。没事儿，逗你玩呢。那太好了。咱们先来10分钟互动的，先来10分钟总绑互动，然后呢就可以。对，不是我这边要下完了之后，你们来练，我还得整个10分钟互动，大概是多长时间呀？就10分钟。行，10分钟。对，10分钟。姐你晚下一会儿，今天。行，就10分钟。哎呀，行，太好了。对姐，我们大概反正12点之前肯定能结束，您放心。对。那我就绝对不玩到明天去。先开啦，行，咱们开个总榜啊。好，看一下啊，这个什么意思？没事儿，你总榜没事儿，你就姐血条一开，就是直接开干。就你家人别让姐挨揍就行了。好了，现在你家人都可以上分了，上分吧，现在就可以上分了。对。